大师在给大师的衣服画画。他们再给大师爷穿上衣服，一件一件的。开始画上龙身的构图，这部分是大师爷的手，这里是大师爷的脚，动，其他的动，就是啊，没有。
要把大事给搬起来。在大视野身边，感觉自己是在小人国。我见侬今天的这样，非常。